一开始我们是建了一个平板啊，地面，哎，缝的四窗啊，做了一块地面。那这要看你的尺寸哈。好，一块地面，然后网格增加50/10，好，右键 convert 成 party， 好，那选点，选中间的点，我当然可能有用不太一样的操作，不过我在这边比较单纯一点，就这样做。不是这一个，还没有到这里，还没到这里，要先做第一次是 noise。好，第一个产生地形的简单感觉是加 noise z 轴。好，那不要做得太夸张，因为我们现在的网格面不够，所以先做第一阶段，再 convert 成 party， 选点选面 grow。比方说这个区域是我要，或者应该用这个选比较好。喷枪刷一刷，好，这些区域是我觉得我要的。开 soft selection， 现在不用开，这些是我要的。我希望在这些区域再增加地形细节，所以在这里去做 mesh smooth， 做 mesh smooth。然后减少范围，再来一次 mesh smooth， 因为我的精密度只要在最中间这一块就好。好，那然后开启 soft selection， 往外扩张。好，那我就可以去再来一次 noise， 再来一次 noise。Factor 打开 Z 轴，好，那这个可以拉近一点看了，因为这里够细致，所以我的面数就可以在这个 Factor 的细节可以再更小一点。好，那力量会影响这个地形的长相，所以大概差不多就可以了。地形有变化再 convert 成 Party。 好，所以那我的画面上主要看的是中间，那又太不平了。太不平很简单，两个方式，一个是选点把它整平，另一个方式呢，我们有工具可以用。好，这边呢有 flatten 可以刷。好，还有一个方式是使用这边，我大概刚那个、之前讲的时候没有用这一边，但是事实上这里可以用。好，这是我中间的要放萤火的区域，所以我可以把这边整平一点。好 ，OK， 那然后镜头就是取这个位置。好。那火柴火怎么堆我就不讲，因为那个就没什么难度，所以我们在这里接下来也要做了几个东西比较会增加的，一个是大气效应装置，在 helper， 好，辅助物件选单拉下来，辅助物件好，现在才选到大气效应装置球，好，做一颗球，但是我要半球的，然后记一下它的大小 ，scale 拉高一点 ，modify 面板 ，add fire effect， 选 fire effect， 按 setup。好，那这边呢就可以看到，那因为我的大小大概是 22.97， 除以5大约是 4.5 左右，好，就用5好了，5到6之间是比较适合的火焰的 size， 火焰的 detail。密度加高一点，好，那在 perspective 四窗才能算图，所以我可以看到现在这里有一团火焰形状的感觉，因为它会在空中，所以可能要塞到地底下一点点，或者如果你有萤火堆，它可能刚好在空中是完全刚好，然后如果你不小心按到这个云哈，不小心按到那个云的算图的话，要在第一个选项把它从 A360 Cloud Render云端算图切回到第一最上面一个，从 A360 切回到最上，不然它会变成很奇怪的算图方式。好，
那我们先只用预览的方式看就好，好，所以算一个火焰。好，那做动画的时候，你可以再跑这个 face，那个火焰的那个纹理就会扰动。好，另外呢，我们增加了分子系统，用 spray，好，最简单的分子系统。然后转180度朝上，好，那这是分子系统。我们在分子系统分成两个，一个是火星，好，那分子的大小我用比较小，不，应该说我的分子大小是准备最后呢，我决定用飞行的方式，就是它分出来是正方形的一颗一片一片的小片片。然后设为自体发光，好，一片一片的小东西。然后，它的生命设大概设到300-300，然后分子的飞行速度很慢。我先让画面上分子多一点，这样才看得到有多少分子在飞行。所以目前分子大概只飞到这，速度大概可以再高一点点。这个速度是可以自己调整，variation 是它飞行的方向。好。所以，如果我弄密一点，给同学看到它呈现的效果。好，所以它现在飞起来是这个样子。好，数值都还可以再改变哈。好，那这个分子为了让它会到处乱飞，所以我加了一个空间立场风。好，风。那这个风呢，没有力量，主要依靠的是它的扰流。最重要的是这一个数值要很小，好，最重要的是那个数值要很小。然后空间扰流是使用 by-to-space warp 绑到分子上。好，那现在可能看不见，所以我要把分子的长相改一下，改成用 tick 显示，这样比较清楚。好，那。然后，如果因为它有空间扰流，所以它飞行的时候就会变这样子，会受到扰流的影响。那至于飞的长相，你就要去调扰流。我这边就不做进一步的调整。好，那这一个分子的材质，material standard，它的重点是自体发光 self illumination 这里所使用的是 particle edge。好，particle edge。particle edge 是一个根据分子的发射时间改变颜色的贴图，好，所以我可以设定它的一路怎么变色，好，所以这个分子，然后这个 self 也贴到 diffuse，好，联动。那这样子分子呢，飞行的过程中，在一开始零就是黄色。然后一半会建成到这，那这边就要自己再设定一下，改变一下时间，可能要根据火焰的飞行的时间，那个火花的感觉去做这一份的调整。好，所以这是这个火星材质的控制。好，那然后呢，我们还有一个分子系统，看不见。再做一个分子系统，好，这个就是要模拟火焰的，所以一样转180度朝上，它也会再绑个空间立场。那另外设参数，我现在不动它，我们先直接看这个怎么设定。这个也是设为飞行，好，飞行的形态，那飞行的速度这些一样要另外控制。把它改成 tick 了，比较看得到。好，那这一个分子的材质，material standard，好，diffuse 基本上可以根本就不要理啊。diffuse 就是不是不要理它，要理它。diffuse 呢又是一个 particle edge，一样也要变色，好，也是一样的。一开始可能是火焰的橙色，然后变得深一点点，然后变成暗红色。就最后要变黑烟的感觉，所以这里应该再更深一点。
好，那时间序大约会在93555，这样好了，先这样，我先暂时设这样。那这是它的颜色的部分。好，其实还可以再设得更细致。好，简单的来说，如果我要更细致，我会在它里面再塞 noise，或者是塞 noise，或者是 smoke。好，这个是额外讲一下的。就如果我要更细致，我会做这件事情，然后复制这边的颜色。好，那所以这里面看到是这样子。好，这个里面看到是这样，那就会变成橘色渐层到这一种颜色，这一种形态的状态，这个可以再调一下。好，渐层这个，然后再渐，那就会再增，不是只有颜色，而是图在做渐层变化。好，那这是增加的部分。那这一个呢，分子的重点是它的 opacity，它要接 mask，它必须接 mask，map 接 particle edge。那这个控制它的透明度，一出来的时候很明显，或者一开始出来的时候不明显，中间很明显，然后消失的时候就全黑消失。那这是那个它的整个那块板子的透明度变化。可是那块板子 render 的时候，我希望有透空，所以就是 mask，我使用 gradient ramp 啊 gradient 渐层，同心圆形式，好，同心圆形式。打开 Fractal，启动它的 Noise。好，那这个 size 你也要在算图的时候去看，不要太密，不要太柔。那算动画的时候去跑这一个参数 face 参数相位，那这个火焰就会，这个烟雾也会一团一团的做转换。好，所以这个是火焰的材质部分。好，那另外还有呢，我们还有一个很重要的比较复杂的设定是灯光。阿米，就是一个阿米放在火焰的位置，那这个阿米会产生 shadow map，所以当它在晃动的时候，影子也会飘，就比较有感觉。好，那这个阿米的颜色当然就是橙色，然后使用范围的控制，啊，这个影像范那个范围控制。它的亮度会比较亮，让中间的地方比较有点曝光，所以可能还要再红一点点。好，像这样子一个处理方式。然后这个灯有一些特别的控制。好，我还要再做一个 dummy，辅助物件标准 dummy。好，那我让它跟灯做一下对齐好了。OK，好。这个灯让它 link 跟 link 就是绑定啊，不能说把它链接在 dummy 上，所以现在这个 dummy 会可以控制这个灯的位置，然后把 dummy 对应到 motion assign controller position 位置，然后选上面这一个勾打勾的地方，把它指定为 noise position 杂讯。那这时候呢，这个 dummy 会跑到世界坐标原点，在那边跳跳跳跳跳。那灯是不是也会被跟过去？可是因为灯呢，只是跟着它动，灯自己可以动，所以我可以把灯拿上来，让 dummy 自己跳，然后带动灯，就会像是火焰在跳动。那跳动的时候，你就要去算一下 z 是不是要永远大于零，不要掉到地底下去，太夸张。跳动的 range 啊。这个它跑的范围 z 大概这样子，那 x y 要不要这么大？一样可以控制，一样可以设定。好，然后它的频率不要抖得那么夸张，好，不要抖那么夸张频率。还有呢，如果你要改变它的曲线形式，这边可以改。好，所以这是得到位置的跳动。那我在实际的范例里面还讲了一个更复杂的操作，filter 所有的物件，view filter 所有的物选取的物件叫出来，阿米它的
参数里面的 multiply 就是亮度，这一个一样我可以做 edit controller assign noise float noise float， 那这样子呢，我可以让这个灯永远在5的范围内震荡，亮度在5的范围内震荡，好，那这样可以得到一个很亮的效果。那也许可能你调不出要的效果，因为这个 noise 它自己乱跳，所以那个曲线不见得会是我们要的，好，所以 A 方法这个， B 方法呢我们还有另外一个做法，所以我再把它回复回来 assign phaser float 回到原始的样子。其实我现在灯的亮度设定应该在2左右吧，好，所以还有一个办法又画了哒哒哒哒哒，好，那当然现在我是随便画一下，就你可以用画的，画了以后回到移动，那再用移动指令微调，在一个 range 里面就可以更精确的得到你的闪烁的效果，你还可以打节拍。好，这是灯光的亮度控制项目。好，那另外呢，我做了一个今天讲的锅盖天空。好，那这个部分应该就不需要再特别讲，因为那个都有了。所以前面比较复杂特殊的，尤其是灯的那个 noise control 的两个部分，还有一些材质的设定，那就在这一段简单再做一次总复习。